现在各位团长还有各位前搭档，大家午安。我今天很荣幸跟大家分享一下说，我们 USC 在这十几年来建制的这个过程，还有运作的过程。那其实三十年前已经在讲说要整个更动新的系统。那我知道大家最近也是在忙这件事情，我觉得蛮好的。这个其实新的科技上来之后，很多新的服务，就像刚才陈官长讲的这个掌柜嘛，掌柜其实是属于物流业的，他们在掌柜做了蛮好，所以一个将来，都是在做创新的这种服务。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说我们管际合作这一块十几年来一些经验啊。那我这个是当然我今天跟大家介绍的这个大纲。那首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说在云端时代，我想在我们这个时代，云端时代是大概挡不了，然后科技业大概都慢慢的很多的服务都往这个方向走，在整个这个云端的这种架构下面。好，那图书馆这一块，所以整个云端服务里面大概基本上很基础的概念大概分成这三大层，就是一个云端infrastructure 跟 platform， 还有最上一层的这个 application 的话，那我们现在最常用的当然就是应用层这一块。那图书馆这一块呢？图书馆这一块其实在云端服务起来之后，这种概念起来之后，再加上现在的很多的系统跟平台都一直起来。那图书馆的服务这一块，尤其在 platform 这一块，很多我们这几年图书馆界大家都有在办类似的研讨会，那马修维尼也来的话，我们台湾那克老师也邀请他们来，也办过类似的这种活动。但是真正落实到真的要做到这种云端化的图书馆这种服务平台，基本上大概现在就是从台大开始，本来教大家抢地，但是 USD 要四年前要做，但是那个缘分未到，所以就没有做起来。那台大做好之后，现在大家也一直在做。我觉得以整个架构跟服务来讲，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架构。所以那时候也看到这种 platform， 是一个趋势。哦，这种服务的 service platform， 好像不管你看各个领域、各个产业都在抢这个 platform。哦，包括你像 YouTube， 像 YouTube 跟 Google， 他们都在抢这种 platform， 希望把某一个产业都是 follow 他这个 platform 在走。所以这个概念慢慢的形成之后，我们也想到说图书馆这一块其实会有更好的一个契机啊，哈。所以我们回过头来想想说，如果在这个云端时代的梦想会是怎样。有时候我们常会希望在想，以读者来讲，我们最希望想到的是读者有什么需求，社群一下，像大家喜欢 Google 啊，那图书馆社群一下，社区到之后找到，哎，这图书馆没有，最好是有一个机器人后面帮你找一下你要的资料，就跟你讲说，哎，可以送给你了。最好是什么？你申请一下，按几下就申请到了。最好是把云端帮你列印出来也可以。最好是送到你的云端的地点去啊。好，所以现在你就会发现到说，你科技在进步，现在很多读者的期待会越来越高啊，是真的那种需求会越来越大，我们也希望做到这一点，所以有时候有梦想还是蛮好，但是可以做得到，其实技术面很多，都你只要想得到技术面，他们都一直在克服，都会做得到。例如像过去你如果用 Google 的 Calendar， 然后有什么会议啊，他就 Calendar 你还要自己去在那打来打去嘛，现在就有人想到说，哎，我如果发了一个那个会议通知单给你，然后你再按几下，他帮你自动写到你的 Calendar 里面去，啊，就帮你 book 下来，你的时间 book 下来。所以很多的想法，如果开始有这种想法，大家就会想到有没有什么技术面可以去创新去做。所以，读者的需求跟这个，我们说的比较负面一点，就是那个贪念都不止境的，好的又要更好。那我们图书馆的服务其实从我们古老到现在其实都很好的服务，但是科技环境发展之后，其实读者的要求越来越高。我们希望说他希望现在什么时代的
还要用纸本印出来之类的，哦，所以这种读者的服务要求越高，说其实都苦了这个馆员，哦，在座各位你就知道说，真的是，有新的服务出来，有时候我们馆员就像刚才沈馆长讲的，其实，馆员就想我要多一项服务的，我书还要帮人家找出来送到掌柜的柜子里面去，有时候会这种想法。但是我们当然是鼓励馆员说，其实现在的服务本来就是要越来越多越。那刚才像刚才陈馆长强调，是这种服务其实不是去取代哪一种服务，不是，而是又多了一种服务去弥补到我们图书馆服务不周的那一块。那我觉得这种方式是很好。那馆员这一块，我们希望说在这种馆际服务时代啊，馆员过去其实很辛苦，尤其康蛇的这个主任在这里就知道说，要全国铺全国，你要帮忙读者去找他要印的资料，然后去你的馆藏里面找到之后要印给他，印完之后要传送到给他，管理工作就很多了。那我们希望说，我们期待希望说，在云端时代的馆际合作，我们馆藏有很多可以慢慢的后端做起来之后，馆员只要去做确认的东西。馆员只要做确认，例如说文献传递这一块，我们可以让电脑、让系统去把我们后端找出来之后，我们馆员只要确认说这个是他要的资料，做一个 QC 的动作，我们就按出去了，这是最好。那这个我们在前几年在文献传递这一块、USB 这一块，我们也类似做到，希望做到这样子，希望做到这样，所以我们也朝这个方向在走，所以。读者的需求，他希望你简单的申请，没有的资料，他只要通过图书馆，书目都帮他带过去，他只要按一个这个是你要的，只要他看过一遍，按几下，十秒钟，他申请一定就出去了。那馆员这一端，我们希望说馆员他也不要像过去这么辛苦，如果有一些资料，如果真的要非得要找纸本，如果有电子的这一块，他只要后端系统帮他带出来。带到全文这一块，然后让他辨识一下抬头对不对之后，他只要按一个确定，这个文件又送到申请馆去了。这个我想，我们慢慢朝这个方向去走。那馆际物件这个合作这一块，基本上，毋庸置疑啊，在图书馆界，那大家有时候会很担心说，就像台大一样，在座有没有台大的同仁？台大是最，不是那么喜欢做这种。因为大家都来跟他家申请了，所以他的价钱就提得很高，价值这样，希望大家不要来台大申请。好，那这个，但是我常常跟陈馆长讲，我们图书馆的馆员只有你图书馆馆员的五分之一的量啊，专业馆员你看这么少，你们那么多，多帮全国服务一下也很好啊，对不对？当然了，他们也愿意帮忙，但是图书馆这一块，以我们 USD 的那个讲法。我们自从有了这个系统之后，我们都跟所有图书馆的馆长讲，我们出去了，出去讲座馆藏，已经不是自己单馆的馆藏，而是四馆的馆藏。如果以书来讲的话，因为我们大概半天就会到读者的手上，所以那个效率之高，所以其实很多中央的读者就会来交大、清华去借书，蛮好的，其实蛮好的。所以我都跟馆长讲，出去讲馆藏是讲四馆的馆藏，不是讲单馆的馆藏。那馆合我想，在这一块，严格讲起来，我这个头里面是在有一年，馆合的时候，柯理事长还在的时候，就是柯浩仁柯馆长在当这个的时候，我是一直 push 他要做一个全国性的云端的这种馆际合作的平台。但未来当然这个理想，希望说。后面几年，大家那个云端的系统都起来之后，我想这后面，是会更容易一点。我觉得这块就很容易去做起来，也就是让各馆的及时的串接自动，我们能够贡献一个这种馆合云。这种馆合云起来之后，我在没有人前就跟柯老大讲说，用个云端系统，弄一个台湾的馆合云，北中南东四个云就好。就够了，其实够了。甚至这四个云上面，如果那个效率上没有那么好，就这四个云，看看再拆几个云，
后在中间再加一个全国的管理。那我觉得这个以我们台湾是最有那个能力去做这个。我为什么讲这个，是因为在管际合作的时候，除了资讯流的流通之外，就像刚才我想讲物流的那一块还蛮重要。那物流的那一块，以我们台湾来讲是做得非常非常好。说实在，因为我像我去那个日本，你在做物流这一块，其实台湾不输全世界。你看在台北订个买个书，其实他们有时候半天就到，而且像我有这种即时性的送件啊，都很好。所以我觉得在台湾发展这种管合物流，加上我们很有效率的物流，其实对读者来讲是一个很享受。如果做得好的话，那一块，那这是我的梦想啊。所以回过头来去看看我们现在现况，这个现况我们还要做点修改，但是好像也不需要再做什么修改。这大家我想，除了在座的那个看起来像二十几岁的这些小朋友，还不知道这个现况之后，我想在座的都大家都知道啊。我现在只说那个康斯这个负责人，他也知道这个，他跟我年纪一样，这么大。看不出来。那我们台湾的这个历史呢，我们就简单的画一下就好。我想大家知道，那现在各个区域都有一些联盟。我想教育部也是在推这个。但余馆长讲到说，这个区域的这种联盟，是蛮好的一件事情。那我觉得这我们台湾在这几年这种短期的做，我觉得是蛮好，但是。会比较大的问题产生，就是这些联盟啊，这些联盟用的系统有一些不一样。很多的读者他这个大学毕业之后到另外一个学校，用的又不大一样。所以这等一下会跟大家提，就是说我们这管际合作这个服务的这种目标其实始终不会变。我觉得这是图书馆非常非常好的一个传统。我觉得这个图书馆，我们在图书馆界这种资源共享这种理念实在是非常非常好的。那问题啊，就是读者现在目前的困境啊，以很多学校的读者来讲，其实面临到很多不一样的平台。那像过去台联大，他面对让读者面对很多的平台，也就是读者他要申请 VPIL， 他要去国外文件，他要去 VPIL 的界面，然后要去Counselor 的话 ，Counselor 的国内的那个申请界，那个申请的那个界面来讲。其实都很不统一啊。那所以对读者来讲，其实还蛮有点困扰，就是要去学习的不同的那些界面。那再来就是很多平台上面的资料不正确了。那过去我们管际物界大部分都是透过联合目录，那在 update 上面没有办法及时性。那很多我申请过去申请过很多资料，其实它资料输的状态。书的即时状态没有办法去 catch 到，那在平台上面读者看到的资讯跟你实际上的那个状态就会不一样，那会造成后面他们在申请代替的时候产生的一些问题。那再来就是各申请馆的服务效率的费率不一样，这个也造成读者蛮大的困扰，就像台大都会拉得很高，有一些人偏偏就是要给台大服务啦，像我的话就是偏偏给台大服务，贵个十块钱没关系，就是要让他做嘛。对，那过去真开玩笑，在我们过去我们曾经讨论过，在管际复印或复借的这个平台背后去做，就是帮申请者去判断说，哪一个申请馆有，然后这四五个申请馆中间，那让他去读者只要把偏好申请下来，就是说我钱没关系，我只要速度，我只要时效好。后面系统帮他判断，我就自动帮他带说，这个申请件由哪一个学校去，比如说到淡江，效率最好，就到淡江去申请，那这一部分其实可以做得到，其实做得到，所以严格讲起来就是很多申请件这个拖了太久，读者还是到最后就是 Google 了，但是。慢慢这我们后面再讲，这个有时候时代的变迁经过了让 Google 那个风采的某几年之后，我认为未来十年就是我们图书馆的时代，因为现在我常跟他们年轻人讲，
你们现在时代跟我们那个时代已经不一样了。我们那个时代是要的资料，还蛮困难，然后要找个路，你还要跑到政大去，然后坐火车大老远去，那会非常非常珍惜的。现在他们这一代是什么？随手可得，手机拿起来查一下。他们现在资料太多了，造成了他们很多人的资料，对不对？做到最后面的最重要，资料太多了，你不知道哪一个资料才正确，对不对？所以他们现在学生，大家判断资料正确性都要看到五六种不同的资料，同一个 topic 一起看一下，然后他的那个什么那个协会的资料看一下，然后这样看完之后，我就跟他讲，最简单你就来图书馆看嘛，对不对？图书馆都有履历过的这些资料才是正确的啊，不要那么爱 Google 已经 Google 是最不长进的这家公司，不相信的话你去看他二十年前成立，他还是从数位图书馆，中国人从数位图书馆计划起家的啊，他的那个首页永远就是那样子的。不相信，在座年轻朋友不相信，你去那个 archive.org 去找看，二十年前他的网站跟现在的网站是一模一样的，真的。我猜，最后那个同学不相信啊，等一下讲完，我就秀给你看啊。好，再来去看一下管员啊，基本上管员这只要为读者，他什么都可以牺牲。我觉得这管员是很好的一个精神，我任劳任怨的哈。所以他们只要能提升这种系统，反正就教读者 VPIL、OCLC， 然后各式各样不同的那个平台教育训练，他一直教。好，那我觉得稍微会有点无奈，但是哈，其实也还好哈，对不对哈？我们这种。你会跌涨之后，你会觉得说，他们待久之后，管员就说不变应万变的意思是说，啊，我就不要变了，现在用的好好的，干嘛要换，对不对？就读者他会习惯嘛，对不对？但是有时候还是要做，还是要随我们读书还是有机体嘛，对不对？随着时代科技的不同，环境的不同在改变嘛。那图书馆其实以图书馆的角色来讲，忧喜参半。馆藏你会变，就会变多了，就其他馆你都可以用。你家就是我家，但是我家不是你家。馆藏增加量会增加，但需要有投入一点点能力在馆际合作上面。那当然最好的方式应该是了解自己馆藏的不足。你可以从每个月看到我们的读者去跟别馆申请的这些量，大概知道说我们大概对哪一些的馆藏量是比较缺乏的。好，那这一块我想是蛮好的。但是题外话，大概就有人注意了。昨天那个 ASB 来找我，我们交大是三年前是抵抗最大的那个，本来谈判成功已经压低很好，结果我们说要买了，馆长我说说服馆长说谈判几乎差不多成功了，我们半天也成功，可以买。台大也让我们半天也这样子出来，让 ASB 让他让步。结果我们交大校，校长说你们不买就不要买啊，交大不买，就交大不买。害我们这三年来啊，实在天天都很紧张。但是告诉大家一个秘密，管系复印的那个建筑。需求没有增加，我们准备了那个100万放在那里，给他买点数，一篇3000多块，要给老师用，老师不用，大家去想想这为什么就好。我本来有调查一些问题，那这很有趣嘛，这样很有趣。三年后，前一阵子我们在探讨这件事情，然后我们馆长就很得意了，你们很看到我们，我们馆长现在很得意，他就说。CP 值最高就是那样什么样？三年前的决策是对的，但是这种题外话，这个不如现在把它删掉。这种方式哦，对吧？太高兴。这种方式不好。我们昨天跟那个什么要讲说，我们还是会想办法劝我们班长买一些商学回来，所以，这个题外话，这我们不能多谈，要不然人家直接就把它杀了。我们云端化的这个管系合作的这个概念啊，以目前来讲，
我们过去的做法大概就是限制点容量，但是许方馆长知道，像云端的那个架构里面，他们叫共变，哦，他们叫共变管场，哦，他们会有一个联络中在那边，他们会是一个共变的管场，所以你现在看到的时代的进步，你现在看 Google 那个都是在共编嘛，对不对？像我们现在跟学生写论文，大概就是，哎，你写一句，我就收到他更改的文件的内容，然后我就会去看说，哎，这学生写的这个文件怎么样，然后帮他做一点修改。这种共编环境大概已经都很成熟了，都很成熟，而且现在做得蛮好。好，那未来云端化的这一块也是一样的情形，啊，一样的情形，所以。读者透过申请，然后了解一下，从联合目录那边找到之后，当然这联合目录里面，我们过去的观念，管区呼吁这应该是叫联合目录了哈。那联合目录需要很重要一点是状态要对，就是真正的实体的馆藏或是电子档，那个状态要对。哦，这本实体的书已经被借出去了，但是你有没有在这个联合目录让他解锁的时候看到？确实，图书馆是有，现在书库里面是有这本书，所以书籍的状态是最重要的，哦，即使的那种更新啊，但查到之后直接申请件，然后我们希望能够实体的书通过物流出去，那文件的那一块，我们希望最好是当然是云端应用量可以，但是当然局限在那个版权那个著作权问题了啊，所以整个这个概念这是。哦，这我们年纪很大，这民国89年，我写的啊，那科馆长帮我审查，然后他还挂前面，科长跟我写了一篇管际合作的这个，哎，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个图还是蛮可以用，哦，这个图还是可以用，你就是从读者管员还有管理办这一块，然后从申请管跟被申请管这一块去画一张图，那把整个流程都画得很清楚。哦，那包括资讯流、文件流还有服务流，哦，这几个流大家都放进来。当然，我们管区会这基本上还有金流啊。那时候，想说都是在管核的那个平台上面那个冲账掉了，所以金流那一块其实就也把这冲账在这里面就互相冲账掉了。哦，所以文件流就是那个物流金流、物流金流资讯流都进来。哦，那处理的这个过程，那希望说。所有的管过去透过管对管的这种部件到管对管的中心，所以以前是如果我们学理上来看是多对多 N 乘以 N 的这种申请件，到最后是跟一个中心去申请，啊，然后又透过这中心再 pass 给被申请管，啊，那这种网络的架构就很清楚，到现在都还是这样，啊，好。那希望说现在能够在 Android 云上面就能够建置起来，所以云端时代我们现在慢慢走到，我们希望有从书再转到电子资源的这种走向，也就是过去从实体的书这种部件到现在已经在讨论说，哎，电子书可以借，电子书的章节能不能做管际呼应之类的，啊，那这一部分。包括文献传递这一块也是一样，那慢慢的我们在这几年大概 USD 上面都会很谨慎的去将这一部分的权利跟义务去弄清楚，那跟厂商签合约的时候哪一些期刊可以电子档可以做管际呼应，哪一些不行会弄得很清楚，啊，那这个 list 很重要，会需要给后面的系统去做自动的判断，那在写程式的时候就会很明确知道说这些申请件在电子源里面有没有，没有的话再转到下一个阶段去，啊，所以合约的内容跟这个著作权问题是在这个课题上面是还蛮重要的角色，哦，反而是这个课题而不是技术的课题，那技术面应该现在人都没有太大的问题，像等一下跟大家分享说 USD 在做文献传递的时候，我们后段在判断的时候几乎只要申请件出来被申请管系统会捞到，欸，这私校里面有没有这个电子档，有电子档又是合法可以做管际呼应的时候，管员只要判断说正确与否按一下就回来，啊，所以这部分大家就几分钟的时间就回来，啊，好，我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这
这个台林大这十年来这种经验的分享，这种一些建制的历程。那最后我们取做 All for UST 啊，这个 All for UST 是那时候他们流行 All for U 嘛之类的，好，所以那时候刚好有一个 James Davis 他们有不应该说是 Davis， 应该是说那时候整个全球类似 Primo 这种东西出现。那我们的想法是想到说，我们可以去将应用它去建置一个联合物，所以那时候我们希望说这个 USD， 正是它的例子啊，就不要再提。那我去查了一下，我们现在大概市价有650万的这个实体馆藏，那电子书应该有680万本，那所以你就可以发现到这市价，常跟馆长讲说，你现在出去馆藏就是讲这种。那书目量，因为我们现在那个去年因为书目量增加了太多，这整个系统都效率都降下来。好，那克服掉的是厂商都叫你该换系统，但是因为管员最怕换自动化系统，那大家讨论到最后，我说好，那没关系，我们就换硬体啊，就先把硬体换掉，让它效率稍微还可以撑几年。好，那等这种。换云端的系统还开，这个大家有时候不是说真心，就是大家的那个意见要再整合好啊。那起源在2011年的 Offer UST， 那个时候市校其实很早就在做市校的书的借阅、管器的互借这一块。那个时候碰到几个问题，也就是我刚才跟大家强调这种所有的这个整合啊，图书的那个状态列的整合。没有办法整合很好，然后但是代理系统没有办法自动串联到自动化系统，也就是管器的这种代替的这种建设的联合目录，然后有那个申请的页面，然后这管里面的联合目录，它没有办法去串接市校既有的那种自动化的书的状态，那产生了一些问题啊，所以申请代替的时候都会造成很多呆账的问题，也就是。管器合作的系统建置了一个联合目录，然后都捞了市校的这个馆藏进来，但是没有把状态及时的去做更新，所以读者在申请的时候，往往申请了就被推荐，但原因就是当然最关键就是书的状态啊，书的状态，所以那时候大家就想到说能不能够有一个比较好的系统哦，所以在2011年的时候，应该说就是 RDS 这种系统，有很多厂商有这种系统。然后出来之后，我们就想到说，那时候我规划了一个计划书，希望把这一块去做改善，然后利用到 RDS 这个系统。因为换自动化系统，大家都笑得要死。好，换上面那一层，整个检索这一块，好，那大家应该就比较没有意见，而且可以把大家串联起来，好，串起来。所以目标是希望把大四校这种馆藏的建置一个联合目录，然后及时的串接这种串联起来，然后书的状态都串进来。那更重要是把这种改善这种大家代表这种状态，然后让四校的读者能够很简易的去做检索跟查询啊。所以构想完之后，其实我们就标了一个起了一个案子，然后真的就利用这个 Primo 去建置了这四校所有，因为那时候 RDS 是整个各馆的所有资源上来，那我们现在又把四校的资源全部整上来，所以在每一个馆的这个资源上面再加一个 Primo， 加一个 Primo 之后，让大家就 Google Like 的这种检索完之后，如果四校之间要做馆际互借的时候，在很自动的将书目带过去之后，再跑出来一个代借代表的这种申请件。好，那读者只要看过，我们把书目也都直接带过去，那读者都不用提议，读者完全不用提议，他只要找到说清华有这一本，他就书目就带过去。那你只要做一个东西动作，那认证就过去了。认证过去之后，书目带过去，他只要按一个申请键，确定你要申请这个证明书，他不用5秒钟。好，用5秒钟就带过去了。那所以我们
希望能够及时的整合这个时效的这个资料的状态。那读者透过这种 Primo 建制的这个联合目录，那在串接那时候透过 SMS 把整个书目就直接带过去了，所以很方便读者去申请。然后我们在2012年3月雏形起来之后，测试完5月就开始营业，好，所以到目前已经将近7年，快要7年。那这个概念组织，当时碰到蛮多困难，因为清华跟交大是用 Alif-Stevius 产品，到目前为止还是中央跟阳明是门面。我那时候我觉得说技术面不应该有问题，所以那时候我们想办法，清华跟交大算蛮容易，那中央跟阳明这一块，因为他们的系统性封闭性还蛮高，所以我们那时候透过了一个 SIP2， 然后判断，然后再写一些程式，像他们的馆藏的即时资料没有办法做到即时的，大概每2个小时到3个小时去做 update 一次，最好的方式大概这样子。那整个馆藏即时的状态解决之后，大概就解决了2/3，所以读者透过 Primo 都应进来查询之后，只要这本书你自己本馆自己的馆没有，清华有或其他三馆有，他只要按一下，马上就到申请界这边来，再把所有的书目带过来，那他只要确认那是你的申请界，按申请就结束掉了，剩下就是馆的事情，所以读者端来看就很简单，很简单，所以显示完之后，然后按确认之后做一个login的动作。然后他们就即时串接，要即时更新。那其他，那我们在这里的政策是，任何一个学校签约，任何三校都可以还书，都可以取书，所以大家私校先讲好，私校先讲好，这政策面啊，政策面。那我很快带大家看一下，所以这在历年来我没有做到对啊，在2017年，你看他平均的那种借书的时间大概就是1.4倍，但是你可以发现到说，读者在一天里面取得大概占了74%，现在还差不多了，现在差不多，就是在一天里面可以拿到书，就是我早上申请，我傍晚就可以拿到，那半天里面可以取到书的占了将近1/2左右。我常在试啊，我常试出来看狗有没有认真在做这个服务，我就在试一下，借一下中央，借一下阳明。然后，真的，我早上上班的时候9点申请，下午大概中午1点多的时候，他就信就给我，说您书已经到馆，叫我去领书。我这样跟他讲，他们都不相信，他们说人家看到你的名字啊，人家不做，你不行，赶快做啊，不然就被盯了。我说没有那么严重啊，但是我统计就不能骗你啊。那大概现在大概都有半天就回来，最主要原因是物流那一块。我物流那些四校有校车，我们物流那块借助校车，校车一天跑2趟，早上那一趟，所以早上他们做完之后要赶那一趟，那这样出去绕一圈回来，中午就回来，下午再一趟，所以如果刚好管员早上你申请，然后刚好管员在作业，然后看到，然后上去找书回来之后，中午那一趟他就会拿到，他就会送到车里，然后就绕回来。所以大家早上申请，只要那个书没有说很刁钻，说藏在某个地方，然后管理找了半天没有的话，还是一样在那书架上面，很快他就会送回来。好，那这块我觉得是蛮到目前为止效率都还蛮好的哈。那我们那时候分析的他退回来的原因，大家可以发现到还是书不在架上最多的，书不在架上最多，然后很多的那个借书的这个额度哦。已满之类的，然后他还不知道就继续借啊，然后已经有人预约啊等等，还有那个读者预期的啊，还未签署之类的，这个我们去分析了一下他的退书的这个原因，那现在更低了，现在大概10%以下，这个在2017年18年，那2015年之后，我们翻到这个效果，断了几年下来，大家觉得蛮好，那我们现在就有一个发想，希望说从代接代管书，然后能不能转到变成文献维护这一块，文献的传递这一块，那我们希望也能让在文献传递这一块的效益做得像书一样的好，
哦，那我们也期待，我想说书可以，这个文件应该流程都一样，所以我们那时候又提出了希望把很多的文献传递的这一部分能够让它解决掉。那当时2015年啊，还让读者面对了很多的不同的界面 ，VPILO， 然后那个 NTT 的 NTT 那 IL， 还有很多的不同的管器互应的这些界面。那我们那时候唯一的决议就是跟说服管理说，让读者只面对一个界面就好，就让读者只面对。当然这件事情，他们一答应，他们心里都有负担，因为他们要后端要处理很多事情。所以我那时候说服他们，让读者只要面对一个界面，我们大概同意了哈。也就是说，希望能够，包括钱的那一块，我们就跟他讲，事效不要计较这么多啦，阳明人少没关系，我再看看啊，平常帮你多出很多钱之类的，说服他们，大家都不要计较那么多，不用钱，就不用钱，就大家事效，然后到年。年底的时候都会看一下，你欠我几本书，我欠你几本书啊？大家谈一谈，好，没事了，就好。那这个固定了，不用钱，多让大家鼓励读者去多用这个系统。好，那我们那时候想过，希望能不能够让读者不要来图书馆，就云端利益出来。但是呢，到目前还没有克服。到目前啊，我们一直。不想让管理去做了，所以，最保险的方式还是让印出来，让读者来买。到目前为止，因为有时候这种事情，当管理者需要保护管理不要违法，所以云端利益这一块，目前理想上技术面都没有问题，我们在云也都开发出来，但是到最后决策面，我临时把它暂停。那基本上在某程度，我就问过法律顾问，还是会虽然在灰色地带，但是还是违法，还是会有违法。所以，我们到最后云端利益这件事情就没做，还是让读者跑一趟图书馆，至少多了一个入馆的看。好，所以在这个目标里面，我们大概目前都达到，希望能够提供友善的这种申请的界面，让读者面对。一个申请界面，然后再来就是让他都不用再提印了，就书目直接带过来，那希望能够追求这种高效率、这种传输的方式的，那收费统一。虽然我们讲说一页2块钱，但是到现在我们试效已经讲了都不用钱了，就让大家好好去做。所以我把文献传递这个流程啊，跟大家做一点说明，也就是读者申请的时候，基本上。我们设计完之后，他直接就进到一个申请界面。他们要申请这个这篇文章，那我们会透过时效电子资源建制的一个小系统，然后去筛选说哪一个学校有这篇文章。当然现在很方便，就用 DOI 去判断。那判断完之后，时效它是有时效购买的，然后又允许可以做文献传递的，我们在背后就做掉了，就直接。系统去把这篇文章调出来，等一下有一些影片那个界面给大家看。那调出来之后，他管只要确定在这个阶段没有问题，他就会送回来。如果都还不行，就透过如果国外的话，透过 RPIL， 那 RPIL 基本上一天就会回来。那我们也是在后端就直接透过 API， 然后送给 RPIL。直接文件就送出去了，所以管员只要确认说这边是要送到 RPIL， 按一下，他马上就送到串接到 RPIL 就串出去了。所以管员大家只要判断一下就可以了。那如果都还不是，都还 RPIL 回来也没有，最后管员只好去找纸本管厂，这是比较麻烦，花时间去试效再绕一遍。最后真的没有了，就跟 NTT 申请。最后跟 NTT 申请，那我们也是一样，直接就串接到 NTT 的申请平台上面来。大概整个流程步骤会是这样子，会是这样，也就是希望我们四家学校都有的，尽量就四家学校处理掉，剩下不行的话，
就到 NTP 去申请。那目前后面这四个阶段呢，基本上都是系统背后就做掉，那管理只要做判断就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读者申请完之后，他只要点下来，他马上进到这个同一个申请单进来。那他只要判断这些输入资料正确的，还有你有可能在意的这个钱，他的偏好，跟我们点一下，他希望说不要超过多少钱，我们自动会帮他做判断，那最后就送出这个申请件。所以基本上这种申请件大概都不用半分钟，只要输入对的话，大概都不会半分钟。那管理处理端也是一样，就尽量让条列式的让他这个申请的这个件数的状态列能够列得很清楚，那被申请管的管员取得全文，我如果翻到说这个可以透过全文，然后按下来之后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调出来它的全文。管员只要都判断说这篇文章是，就他这一页是不是他跟他申请这个件数的 title 是一样，确认无误了，就送回去了。就送回去了，他基本上就点出去，就通知读者来取件。所以他只要这部分的技术那时候花了一点时间，花了一点时间，那现在技术面大家都没有太大问题。接下来就是透过 VPI 一样自动串到 VPI 的 API， 透过他们 API， 那很多在后端做掉了。那只要管判断说这些输入资料是没问题，他就直接送回去了。那资本管场也是一样，就有一个界面帮他查询各管的这个资料。那卷积是不是管场会比较麻烦？就是我们现在的微片里面都是只有大概到八人，都没有办法到真正的那个实体的文章。那最后再跟NTP 去处理的哈，就这个。当然，它现在界面已经换了啊。好，所以这个成效来讲我觉得到目前为止大家满意度都还算高啊。都很高，但最快其实要四五分钟就回来，也就是效都有的这个文章，那四五分钟他们就到回来，就效果还蛮好，那最慢大概就一天，最快比较快，平均就一天就回来，所以这部分到目前为止我们的满意度都还算很高，都很高。好，这个，那我觉得 USD 它合作成功的这个因素大概我把它归类成几大项。也就是说，我们四校十几年来都大家相处的沟通的很好，我觉得密切的沟通应该是还蛮重要的，包括做服务的对象，像我们最近都还在沟通说，有一些学校他们需求，希望那个交换生啊，国际的交换生，短期的这种交换生都能够借书啊之类的，借 USD 啊，我们就觉得说，连自己本校他们来我们这个学校交换的这种学生都没有什么离校的方式，他们说走就走，你很难控管，所以自己的学校都很难控管，你还要拖累这其他学校，就大家的意见就很多意见就很多，所以这部分我们就会觉得有很多都需要沟通嘛，都需要沟通。但最关键我们就跟他讲，那没关系啊，那你每个学校都对针对这些服务的对象，例如说国际交换生或是那客座教授，他要有离校的制度去管控他，要不然他们拍拍屁股就走，一本书3000多块，然后借个10本就到美国去了，你怎么追也追不回来，到最后怎么办，对不对？所以这部分大家沟通的蛮好，沟通蛮好，然后读者。现在面临到我四五年前会希望提到一个原因，最主要是管际合作的这种系统有两大部分的，一个是像我刚才举的是联合目录，还有管藏即时状态这个输入资料这个管藏资料这一部分，还有一大块很重要的大部分是读者档这一部分。就我们图书馆系统里面大概就两大块，一个读者档，一个就是服务人读者这一块，一大块就是管藏输入这一块。那管藏输入这一块如果正确，我就还蛮 OK。但是读者这一块，这个变化很大，其中休学了，然后一下子退学了，那个读者量变化蛮大的。那我们现在目前的做法就是互相在网络上做交换，但是也会担心有各自的问题，所以现在也蛮麻烦的，就一面也不行，
加密嘛，啊，加密那个字叫加密之类的，啊，那写一个系统就在网络上面做交换，哦，所以很多的这种问题，那读者的资料交换到目前大概是最花时间。那再来就是之后的离校，很多离校，很多 学生呢要离校的，你跟清华借了十本书还没还，你想离校，啊，那要有一个系统去 double check 的说，就是说其他三校，他离校的时候来图书馆盖章之前，要确保三校的书都还掉，啊，类似这种离校这种问题，那我们也写了一些系统，还有罚款的问题啊等等，啊，那我觉得这种沟通，我们到目前为止还蛮顺利，还不错，都还不错。那私下大家都有共识，对政策的还有对执行面上，大家都已经都有经验了。那还有就是这种业务分工跟经费的这种分担。大家还不是那么计较，尤其杨敏，杨敏是我们私下里面那个人数最少的，每次都要跟你平分，哎，你交他帮我多出一点啊。到去年那个硬体在换的时候，我好了，这一部分你如果没有钱的话，我们交他就先垫了，垫了之后他们就不会想管了，对不对？有人开玩笑说啊，没关系啦，我们还有钱，就我们出没关系啊，反正私下啊，那。寒暑假因为那个校车没有开，所以我们物流那一块就需要去雇用那种物流公司去传送，所以那部分经费就会编列。那过去因为都有私校的一个办公室，我们都要写一个小计划，然后去跟他申请这些公司的钱，还有车子的钱。那现在私校基本上这办公室已经关掉了，所以现在很好，就跟各自分担了，就各自分担，但还算小钱啊，啊还算小钱，所以。我觉得这部分像大家这十几年来沟通的还算不错，还算不错。那最近也都在谈云端的系统，所以都不断在交换一些意见。那还有资讯流这一块，资讯流、物流跟金流这一块串接的如果够好，也就管记这个这种语应该就会蛮好，哦，就蛮好。尤其包括读者档跟书目的这个资料。那正确性如果不够高的时候，系统就绝对不会出错了。哦，剩下的金流要看怎么去做。那我归结下来十几年来，当然信任是最主要的因素。啊，这个信任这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在管员之间，管跟管之间，然后不会太计较。尤其我们跟清华讲，他是我们 USD 的模范生哎，清华永远都是我们私校里面模范生的标杆，所以多做一点啦。我们用意是这样啦，就多做一点，模范生多做一点，能力最好啊。我们交大没人，对吧？开玩笑，技术面我们就帮忙处理。那我们四校的分工，大家分工也蛮好，啊，就蛮好。所以我们的信任这一块是蛮好的，对吧？我觉得是这十几年来，大家建立蛮好的这个信任的感觉，啊。最后结论是，我觉得应该 USD 成功建造高效率这种，不管是单接掉很线。创新跟整合大家的东西，然后资讯有物流密切的这种结合，然后联盟馆之后，这些电影资源，大家能够一起合作分析啊，然后传递的这种服务，那管员的努力跟意见的交流是蛮好的，管进合作，绝对是我们图书馆未来的趋势。这里就是最后跟大家分享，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大家都Google化了。学生常常会喜欢 Google， 那我认为啊，我认为说我未来的展望，资讯太多了，年轻人所有相信就是 FB 上面的资料、LINE 的资料。我常常跟他讲说，你这些基本上都，基本上很多的资讯就是类似假新闻一样，你都还要学习去验证这个资讯是对还是错，哦，类似这种问题，那。我相信未来，如果我们这个云这一块啊建得好，资料书目够多，我们若联合起来，整个台湾馆藏量够多吧？这够多，数位化，而且都是书籍，都是馆员挑选过的，老师挑选过，学生挑选过的这些馆藏，当然是比较优质的这个资讯。慢慢的，整个这个环境里面会慢慢的在改变。他们不会想花太多时间去做判断筛选，而会走向信任某一个
平台解锁出来的内容，我认为啊，我预期啊，所以未来这一块我觉得会，我相信会越来越好。那你相信说未来这五年、十年，有可能慢慢又会转到图书馆会越来越重要？那我也是看到，因为有云端的这一块的平台出现，那我觉得在云端的这一块，如果各馆之间能够整合够好，馆藏量才够大，全台湾如果能够整合好，台湾的这些师生还有这些读者，他们一定会不断的进来这里面查。如果当然做得太好的话，书上会看一眼啊，如果输了。如果这一块整合了，我相信他们检索资料、还有找寻资料、还有学习过程当中找的资料，他们会慢慢的再回过来。像我们念书时代，二三十年前，一个学校里面的核心还是以图书馆为核心，而不是以 Google 为核心。啊，那我觉得这一块，是还蛮好的，而且我看到很多云端系统的平台，他们现在已经整合了教学，整合了研究。也就是说，它底层这一块，我们过去其实是在大学里面自动化系统是比较独立的，在图书馆这一块。那有 e-learning 平台出来之后，其实它已经把图书馆忘记了。那时候我们在建置数位图书馆，一直跟学校里面在建置这种学习线上学习平台、教学平台的这个单位讲说：“哎，你需要把图书馆考虑进去啊。”老师里面的教科书，我们图书馆里面有啊，那你就直接图书馆拉过去串起来就好了。他们都不会理我，然后老师就很辛苦，就要去图书馆找啊，就 copy paste 再把那个 syllabus 上面的那个教科书这样的贴进来。那慢慢的，我看到这一块是现在很多的整合，它其实抓到了馆藏之后，其实它都会串接了现在的教学平台，而且现在教学平台很多学校都用 Moodle 之类的这种 open source。让他们串接得很好，串接很好。他只要把馆藏这边的书目带过去，甚至就很多的全文还有电子书就带过去了。在教学上面，我看到这个未来，也就是我相信在十年后，一定慢慢的大学或是教学这种机构会回到，我年轻的时候，就是大学的时候，以图书馆为真正是一个心脏。近二十年，数位图书馆起来 ，Google 出现之后已经被淡忘掉了，这个图书馆会再回来。如果大家整合够好，这个资料够好的话，那我相信这个云端的这个平台，我相信会能够蛮好的啊，可以大家一起的期待这个未来。那当然后面接下来当然就要很多的 big data 或是分析啊都出来，现在他们已经都在做了，都已经在做了。那甚至他们都会跟图书馆馆长一进来，新的馆长一进来之后，就会跟你讲说：“哎，你过去借的书哪里，跟有什么后续同一作者出了什么书，你要不要借之类的。”这种服务应该很快就会出现，啊，很快就出现。好，最后跟大家做这个分享，谢谢大家的。没有打瞌睡啊，这个是 AI 他们今年 ALA 的那个会议的这些东西，那谢谢大家，谢谢。